各位早晨，8號東南烈風或暴風信號現正生效，至少維持至中午12點。上晝7點，颱風泰利集結喺香港之西南偏南，大約260公里，預料向西北偏西移動，時速大約18公里，大致移向雷州半島至海南島一帶，並且會繼續增強㗎。我哋轉下分區氣温，截至上晝7點，最高氣温係介乎28.6至29.5度。指最低氣温係介乎25.5至27.3度，而預測方面，吹東至東南烈風，高地間中吹暴風，稍後風勢會逐漸減弱，海有大至非常大浪以及有湧浪，多雲有頻密狂風驟雨，最高氣温大約30度。展望聽日初時有狂風大驟雨同埋雷暴，風勢仍然比較大，海有湧浪，隨後風勢會逐漸緩和㗎喇，而隨後1、2日仍然有驟雨。接近週末，天色會稍為好轉。預測今日上晝嘅空氣質素健康風險，一般同埋路邊監測站都係低。預測今日嘅最高紫外線指數係3，強度屬於中等。睇埋其他城市天氣。廣州落雨，澳門雷暴；廈門落雨，台北多雲；上海天晴。北京天晴，瀋陽多雲，首爾落雨；大阪天晴，東京多雲；胡志明市雷暴，馬尼拉雷暴；墨爾本天晴，悉尼驟雨，布里斯班驟雨，奧克蘭驟雨，溫哥華驟雨，三藩市天晴，洛杉磯有霧；紐約天晴，多倫多驟雨。倫敦多雲，巴黎天晴，阿姆斯特丹驟雨，法蘭克福、蘇黎世多雲。風暴之下，大家緊記注意安全。